为什我来得起不得罪？王彪在中等是。人家说的是老夫，老夫是要吃人的呀。那一穿着衣服的老夫啊，就是这一贯情深可怕啊！哎呦，这娃的雨是一个，大爷，人来些，人来些，哦，人来些。王老夫色心高涨，理性强。这王别有心与他去开玩笑，大爷，民间女子冒出来，大爷未免太夸呀。正所谓千里姻缘一线牵，天时良机太凑巧，三月台下悄悄元宵灯做月老，我与你从此配在鸳鸯鸟，风长无人落逍遥啊！哦哟，落逍遥！哎呦！说什么？从此配在鸳鸯鸟，我看娘老夫要比为早忙。大爷家父权势还高，弟弟为官才当朝，我母亲真是万岁来好风，我钱包才一个人老风标总说只不过做亲事，我觉得麻丑。我吃的是龙冠，穿的是凤帽，做的是高粱，画的是黄标，也是你考出木语个新思绪，今生交上了好运，大王大爷，
王彪，在吩咐下去，挂得七彩白去是，食美丽美丽，我还有话要讲。啊，那女娃就快讲吧。是，大爷我站在这里。哦，大爷是爱我家一个亲阿爷高，我许他天上的星辰也动摇，这可惜。可惜什么啊？可惜啊！父母做姊妹早已将我的终身糟配了。你早就配了啊！是啊，配的身价本姓高，丈夫名叫高。搞什么啊？高啊！高德宝，搞得宝他是做什么生意的喽？高德宝，他就张为民做屠夫，啊！杀猪宰羊许多苗，小小屠夫户知道啊！我送些银子婚啊是了。哎呀，不行啊！哎，为什么不行啊？高德宝他力气大，脾气差，怒火上身为同道。你若逼他把婚退，他对着你喉咙就一拉刀。把我当子贼啊！是有些怕啥啊？我王家四大门地呀高，我怕区区高得拉包。他该行事找上门，我送他结官去坐啊牢。个棍个个板子敲，一条个链条，嚓啦啦啦啦啦头上套。管他3年再从军，叫他一命负我应召。从此哎，你跳出地狱登啊天堂哎，我与你不对，同到老，个同到老，啊！哎呀！大爷，我，王彪，哎，吩咐下去挂得七彩白去食盐。是，买嘞，我还有话要讲。我在河里面，鱼在水里。大爷，那女娃就快讲吧。是，那我呢？行在厂里谁不晓得大爷的名声不太好，深入厂里是王老虎，一见女人就脱了袍，开始蜜糖心受骗，我许他加了你手要少一靠。王彪，哎，快走！是。哎，去！请。啊，许
生老去，从不实话呀草哎，身心天天都为真不发苦来不气恼哎，你说打我不坏心，你说骂我微笑你真的讲好？你是不行，口风王彪，王彪你说对吗？对。遇到是一件事实，而问是虚。你是不行，我可当着你看。大爷，你王上的威风到哪里去了？女人家嘛最喜欢这一套，到了水再说道理。哦，王彪，哎，吩咐下去，光灯结彩，白酒食饮。是，买来，我还有话要讲。哎呦，你怎么有许多的话？好，把你当再讲话。先讲娃儿再别打，一别打，二讲话。先讲娃儿再别打，先别打，二讲话。我不要去抢，我去。再动。那你我就快讲吧。是。许大家境色不好，堂上里你上自想。大爷正要把我讨，三绝大事不人伤。那三讲？第一件。花灯菊彩伴戏剧，远亲近邻都请到。哇，那是来了。第二件，姐夫你唱东出东，明媚唱去要走花轿。那当然了，三零第三件，今天不是王大生。真情霸道要得面章，切切事情多一女，成亲一定要在今宵。关键说法特上当，再开玩笑要死咋讲？大爷，张玉十五是元宵，这个日子最不好。我句句是个算命神儿，其实凶神他都知道。张玉十五出远门儿，半路一定会遇强盗。张玉十五说白说，海上一定会起风暴，上山压落我家人，过河要渡独木桥，马蹄中年长把草，上要被天空上，少女长。
金姑庙，成亲更是不得了。新郎是头婚烟花，手脚抽筋，不到3丈，要命送条大爷，大爷，大爷！这女怎么脸呀？是有些怕啥？那一年之前呢？一我之前要等明早。那么今晚呢？今晚你先放我回去。那么明早呢？明早你跑花家来迎娶我啊！哎，今朝夜里到东市王来说一笑。哎呀，我一个人怕。不怕养儿不是？哎呀，我明天也是你的生了，谁让他们呗？哎呀，我还是让我回去。哎呀，让我回去，让我回去。玉良，今朝夜里我送你到我妹妹闺房自说一宿。妹妹，你看不好？他妹妹像一山的桥，昂首在你什么笑？那一年我曾经托上来做姑妹，王老夫匆匆把皇事来做了，想不到天下真为这么巧，今晚相逢在今宵。这下可不委屈你了。他有些不便。哎，明早你们就是顾上了，什么别不别的？顾上了。哎，王彪，哎，在。张灯带路小去闺房，一走是。去，走，去。哦。对对亲吻多圆圆，几人欢
见小贼王中，登户离险。唉，听他谈些什么？可怜，谁是心意意中人？是谁呀？女儿家虽然大大难欺人，原来是这。追问必啊，是我。你曾经完美来的亲，是啊，只怪姑姑从中来作梗，知道就好了。你若真心来相爱，岂为有家？那你谁该托人传起书中情意？呀呀呀！看来小贼有意于我，哎呦妙啊！我空得思高往事叹，身在两地他真知情。我早就知道了。一程光阴一程情，曾经乃马曾光阴，挂枝挂姑姑不为我妹妹想，等到那生老之王去嫁哦，生呀，我以为王府埋中一条心，有谁知沙土里面破黄金，秀英一片真心爱，我追上前去十分明。且嘛，此事不能太冒失，还需当面是真情。唉，谁？是我。姑娘，你
怎么还没有完噻？没上地方谁不着，还是让我先回去。哎，事业生怎能取得？这我心绪不宁，不想问噻。我们还是来谈谈吧。岂不是要当上了小姐？无妨，姑娘，请。姑娘，你家住哪里？小姐呀，十元不元情不情，离此也有3里里。请我放开豆腐店，早把叫做许龙香，我叫许大年18，自己上边配婚姻，小妇人家少离你，实话不怕难为情。哎，一层光阴一层金啊，层金难把层光阴。瓜子瓜，哥哥不为我买啊买香，等到拉生了指望去嫁何人？他想的与我一般样，可见得年轻才不惜青春。他说是在请我房，让我来当听追问的。姑娘，来。啊，姑娘啊，请我放是个好地方，你可知是多少有名人？莫非他有意把我来当天，让我来难太难最上名？小姐呀，东边这个长长娘，西边这个钱将军，南边这个上天官，北边这个李大人。赵、西、孙、李，谁是没有姓周的？姑娘，还有什么人家？没有了，没有了。他为何不将周府的？我这一想问，乃为情。啊，小姐，你要当听的是哪一户人家啊？姑娘，那朝西胜利的后面里。哦，你说的是后面啊，后面这个吴王大师，前面这个陈算命，左边这个王皮祥，右边这个冯医生，隔壁这个陈虎郎，对面这个。我要问的是有名人家。哦，小姐是要当天的有名人家。哎呀呀，这有名人家倒是还有一家啊。
哪一家？快说！哎呀，对面一户好人家，家内在自最分明。对呀，江南才子最闻名，他的为人的苦至情。小姐时时关心问，想来飞过就是情。一飞过二飞情，那为何左当听来右当听？他师傅文章成其人，我爱在孤儿来同问恩。哦，原来是这。姑娘，你可知道他家的情形啊？这里里娃娃、男男女女、老老少少，无一不知。哦，那这文兵怎样？唉，像我这文兵啊！咦，啊怎么像你这文兵？啊！不，我说错了，我说的是我想这文兵啊。他虽是满腹文章才是经啊，婚姻大事却不成啊心。怀中上是千金女，天生名叫王秀英，谁知小姐团虚荣，以他家境太清贫。哎呀，冤枉！什么啊？没有什么。他婚姻不正绝有恨啊，一场大病居上了身啊，足足病了3个月，虽得下过苦时间，看来性命是难挽救，得son是啊不，得son死里有风声。没有事，没有事。哎呀，还好呀，是还好。哎，姑娘，那后来怎样？哎呀，这难为情的，我可不讲。哎，至于你有什么想过，快说。最闻名不传宽中啊，困住你，几次托媒来求亲，他几次托媒来求亲，你的爹娘可答应。弟弟一听心欢喜，马上迈开就答应。那你是知的？我啊，上人家的追公子，好比是看不当天在心，停下今夜3月3，吹吹打打对个门。苦啊！人人都是往
要以绣花马。空余万卷诗书，谁与你？会不该属于富贵家？本小姐不是他不依人，从今儿不穿着金绶衣，不穿着百褶裙。不插花，不对外，不读诗书，不作文，等到今年6月6，我哭哭啼啼，失空门。小姐，你为什么听了我的婚事伤心而落泪呀？我是为你高兴的落泪。小姐却不为我高兴，这婚事有变。婚事有变。我左一想，右一查，这对姻缘不相称。说什么？我左一想，右一查，这对姻缘不相称。这是为什么？那是一个大吉卜，测量一尺要往3尺，将来夫妻是难打的，万事成早莫成亲。真是谢天谢地啊，小姐，你为什么听了我的婚事不长，反而嫌弃天地来了？莫非小姐爱醉相公之意呀？小姐上正月醉，哪里受该？他在家所中心，可惜无人请我算计呀。小姐上正月醉，我愿意退让。当真？总不是假话。姑娘，这件事你可千万不能与外人说起。三块物品绝不化妆。姑娘，这封书信你一定要亲手交与周相公，一定送到。多谢小姐儿亲手。你是谁？小生就是这文斌。啊！哎呀，兰香，兰香！小姐吃不胜仗，吃不胜仗，听小生慢慢的讲。哎呀，你说，你快说。正月15是元宵，深山上海闹营，我与好友来打赌，男扮女装去看花灯。这位你哥哥王老夫，他把我当作媒家人，强师傅要成全，我千万语难投降。他把我将来小姐归房内，这正是美满姻缘天作成。
传出去，叫我今日真做人，我撩起罗裙出房去。小姐，要与姑姑把礼平。小姐。千万不能去了反而忘自己。小姐既然王边问边也王小爷，今日归了桥下。下把头呀，一了家的我一片心。王秀英为周文斌非亲，王日死你生，今日巧为在里玉台。相公，那里该有满腹才华，不免翻开世间，何事一首？好。小姐，请看。哎呀，真是好奇才！哦，你是真心相爱，哪里是该？就该对天门市一表忠心。